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跟你介绍鸟蛋卤肉。首先，我们先煮好那个鸟蛋，一定要放盐在里面哦，才容易扒壳。然后呢，大葱1粒，但是我们要切成1粒1粒啊。再切香菇，也是1粒1粒。如果你要买便的鸟蛋，外面都有哦。猪肉把它切成一块一块，越小越好。我们再放酱油和胡椒粉，再搅一起。这样你的猪肉的口感会更好哦。好了，我们下油再来放蒜米，然后再放香菇和大葱，煮的差不多，才来再放猪肉下去一起煮。放酱油，再放胡椒粉，下1汤匙半的盐，然后再放味精1汤匙半。我们再放半碗水，跟肉一样高哦。再来放黑酱油、蛋和花雕酒，开小火煮30分钟，然后开始要赶水了，这样子就